大家好，我是小兔，今天带一个兄弟和一个姐妹来我们河里面钓一钓鱼，让他们体验一体验暴护的感觉。他们在京东上班，平时休息也喜欢甩两竿，今天就带他们体验体验我们莲花池朴实无华、与世无争的钓鱼文化。今天在我们莲花池转一转，感觉怎么样？山清水绿，我已经感觉到这个美景已经令我陶醉。今天就是切磋交流一下，不要太紧张。哎，太爽了！不紧张，我觉得是学习一下。钓鱼没有。今天选了一个我们村大坝的一个位置，老位置了，老基地了。我们又往上钻了。来吧，钻吧，这个地方还不太好下哦。男人不能钻，我就是。男人不能钻。这是什么梗？没有梗，就是不能钻。弄一个马蹄扣，然后用这个扣住它，顺着线把它抽出来。走你！你要两个手，也行，反正出去了也可以啊。两个手。身兼制裁，一只手就伸出去了。身残志坚吧。身残志坚。身兼制裁。这个。我确实是脑袋不太清楚，所以没有用上这只手。我觉得身兼制裁是一点问题都没有的。来，我要投了，投，就砸这票啊！对，砸了漂，对。你先来，你来。你废了，你这个地方。那怎么办？我一会儿就在自营上给你下一个。真的准！哇，这么准吗？漂掉，这样。春日新气象，新赛季现在已经打响了，旧装备我感觉已经不太符合我现在气质了。必须。今天换了把新杆子，光威的龙云3代，我就喜欢这种全黑的涂装。非常低调，就跟我做人一样低调。有品位，摸上去质感也非常不错。开整，我要保护。我们村的鱼有点太欺负外地人了。我们今天换了个地方，换了个大河来试一试，必须要让他们尝一尝暴护的感觉，拉鱼的感觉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昨天一天就当练抛竿了吧 ？Yes。对啊，你昨天练抛竿练得挺好，两个人现在都可以把竿抛出去了，进步很大。Yes。这钓一年不得了啊！是。虽然昨天空钓，但是我今天信心满满，起码今天至少我觉得白条可以暴护是没问题的。然后再整点鲫鱼，然后天黑之前再拉个鲤鱼。今天剧本就是这个剧本。开竿，漂亮，就这个位置。我感觉我第一竿下去都有可能会上鱼。我也觉得，我已经准备好你上鱼的时候的欢呼了。你想听什么样的欢呼？就直接那种最热烈的那种就可以。撞！哇！我去！别这样！哇！上鱼了！啥意思？我靠！停！这条有点丢人了，钓半天这是什么鬼啊？这鱼！这个，我看看。这是个小麦穗。哇！等一下我给它解下来了。不至于吧？你们不是钓过路亚的吗？我们是啊。来看吧。哇！妈呀，好可爱的鱼，放这里头吧。哎呀，嗨的鱼。刚刚咱们这动静，对面大叔以为咱上了条鲤鱼呢，哭了。就你刚才那动静，钓上来条金鱼，我都信。1地20公分，啥子？你看。耶，漂亮！哎呀，上来，白条，上来。只要一个哇，这个鱼好漂亮！在大叔的指导、大哥的指导下。我是给你比过建议，钓是比较钓。连续抽了几竿。OK。那钓鱼大师也不就这么钓的。耶！厉害啊！盲钓啊！可以，猛！这是我台钓首次中鱼，都是你提醒我，他都把我钩咬下去了，我都没干着。漂亮！哇！别这样，低调。
好了，不愧是欧神比较一。下。漂亮，真牛逼！越钓越少，连杆。如果我能把它吃掉，该有多好！哈哈，你可以直接丢给我。还好兄弟姐妹都没见过什么世面，不然今天这个场面有点难控。不然见到这个场面像这大叔一样走了，不看了。对，就像大叔一样，哎，这都啥呢？不看了，下一杆呗，走了，我钓大鱼。漂，这是。这是今天最小的，这跟刚才第一条是一个品种。这个，我天！我看到哥的这个表情已经开始捂脸了。这个好可爱啊！张总，你看这个，太开心了。第二条，小然你说羡慕不？好羡慕。进去吧。看，上鱼了！哇！别动！直接拿鱼来扇我的脸，就一条鱼，啪的就过来了，知道吗？扇挺疼的，就你啊。漂亮！现在提，一起上鱼，漂亮！哎呀，带劲！有东西！我这可以挑战最小鱼了，今天。那个魂最。那你想拼最小鱼，你跟我那个还差点。上了一条鲫鱼，可以啊，不错。不错嘛，怎么办？钓鱼大师的身份藏不住了。来上，耶！哎呦，牛逼！小青勺啊，好看！我就问你上不上吧？一动我就拉，耶，这个也挺大。六，哇，好大！我要开始整玄学上，好小。上！有，大师还是大师啊！来，又来一个，哦，小小的。旁边小孩都馋哭了。这应该是个边鱼，这鱼竿手感真不错，上鱼很稳，抛头也准，是我在京东买的。哥，你太有品位了。这个杆子一直是我们京东金榜在榜的产品，然后也是我们这次京东运动户外超级品类日的一个活动产品。什么城市慢跑啦、露营垂钓啦、体育健身啦，各大知名品牌都有参加活动。3月19日晚8点至3月20日，运动户外装备换新逛京东，搜去种田的象凹凸，享跨店每满300减60。真的超级划算，快来买！是的，各位钓鱼佬不妨趁此活动优惠之际赶紧下手，换上新装备，下河保护，一起保护，必须的！耶！来继续钓，继续！我今天必须，哎呀，我天哪，完成我那一条鱼，亿万的亿，那个有点东西，你飘呢？哎，我飘，我感觉线都被拽住了。我揍你！哎呀！这不说来就来了吗？我19号晚8点必须要更新我的装备了，我的装备不足，小反击！啊，太开心了！刚才那一盆装满了，现在又换了一盆。哎呀，今天鱼口太好了，起吧！走了！又是个鲫鱼，可以啊！哎呦，又想，鲫鱼杀手啊，今天。那必须的，连杆！连杆2条鲫鱼啊！养红了，我操！有没有鲫鱼？想来条一个，漂亮！终于上了个正经的鲫鱼，拉漂亮鲫鱼，快调，漂亮！哎呦，鲫鱼谁打？下去接口上来，又是个小鲫鱼。我有了，但是我不知道我现在敢不敢拉。没有，哎有！耶！这么大一条，我去！快点，你别掉啊！这正好！哎呀，太开心了！垂钓大师这个牌子给我立住了啊！京东垂钓大师蔡某人，丝竿鱼上了。
我等等你们家，然后我再来一个，行吧？我等等你，你的刚下个。钓鱼了啊！今天这个点儿其实上鱼还是挺稳的，但是基于两位还有事情还要赶路，今天就钓到这里吧。现在刚好5点钟，怎么样？今天钓的满不满意？满意。太爽了！你这有点假了。他虽然没上多少鱼，但他也可以满意啊。上了大鱼，挺满意的。来整点动静，看一看，相当不错。这2天你们进步还是很大的哈。Yes。第1天学会了抛竿，第2天学会了拉鱼，不错不错不错。大师教的好，下次再来要参加村里的晚会。对，下次来就在村里面做饭吃一吃，然后好尝一尝我们这边的鱼。欢迎你们下次再来哦。不虚此行。25、26、27、30，说26，我才31， 28，哎，刚好30条。你是不是数过啦？没有，作弊！我估算的。作弊！你作弊！你跳27条。啊，那我扔掉3条吧，宝子。今天放了应该8、9个鲫鱼吧，那今天钓了得有接近40条，不错，爆呼了，爆呼。